我来观音寺这边，因为之前打呼比较严重，会有类似像呼吸中止症的状况，然后来观音寺这边高超的医术来帮我做了现在的打呼，有比以前改善了超多的，所以没有中止症这种状况了。那打呼的声音微乎其微，甚至有时候是打呼是完全是没过敏的方面也改善了很多，好像流鼻水啊，或是常常一直打喷嚏，打好几个喷嚏连续的，也稍微有改善。如果有类似这种状况的话，也可以来民安诊所到观音寺。